人话物语是表演工作坊在1987年由赖声川赖老师主导的一个集体即兴创作作品，讲的呢是台北的南京西路建成圆环上面的都会男女的爱情故事。它其实是以一个六度分离的概念，就是每个人都是紧扣着下一个人，所以总共会有7个场次，甲乙乙丙丙丁丁戊戊己己庚，然后最后回到庚甲，形成一个人际关系的圆环。对，所以甲跟丙可能不认识，但透过乙他们会有某种连结，然后最后他会串回来，回到 原本一开始的人物。就会想说，那以一个循环为主题，到底我们生长在这片土地上的台湾人民跟土地的连结是什么？因为圆环这个地方其实蛮有趣的，就是它从原本是一个公园变成一个小吃的集散地，经过了日治时期，然后国民政府拨迁来台，它慢慢的越来越繁荣，后来呢因为市容的关系，所以它要被拆掉，它现在又变回一个公园，有好多东西它被盖起来了，然后又被拆掉了，牛肉厂的海报，摊贩们叫卖的声音，甚至台湾的音乐，甚至从那边有起源的，它有好多好多的故事在上面。你经过这个地方，它过去曾经是什么样貌，我们可能有个机会来了解。我觉得生活即政治啊，我是这么认为的，所以这个地方的拆迁跟新建其实完全跟政治跟民族是非常有关的。圆环一开始发迹起来的时候其实是日治时期，所以那个时候 的热闹，它是一种台湾人的土地的生命力，它让日本人屈服，说我们必须要让他们在这里卖东西，因为人太多了，我们没办法了。然后一直到最后越来越繁荣，越来越繁荣之后呢，就是大家知道，就是它被拆掉了，然后并且想要用另外一种方式可以让它变得更好，如同现在的士林夜市，如同现在的南门市场，他们都不断的以另外一种方式，随着政权的地缮都会有不同的处理方式，而圆环是这其中失败的那一个。到底哪一个地方歪掉了，哪个地方的讨论出问题了，导致这个圆环它没办法像我们当初想的那样。这件事情是我这次在做调查的时候一个蛮深刻的感觉。这个36年前的故事，现在2023年再度扮演的时候，我会聚焦在两个主题，一个是原本剧本的骨架，就原本的剧情内容跟故事，我会让它完全是在原本的时空，就是1987年。可是在这个时空之外呢，我会再拉出另外一个属于2023年当代的一个视角跟观点。本来希望可以写一个新的圆环物语，改变一个新的圆环物语，但是在研究圆环物语的过程中，突然发现好迷人哦。像我自己，我是1988年生的，所以那是我爸爸妈妈的故事，我没有看过我爸妈年轻的样子，所以我突然觉得说，这东西如果改成现代的话，那不就是一个现代的家庭故事吗？那我为什么不保留1987的部分，并且拉出一个新的视角，是它可能不是用说话的，可能是用身体，用音乐，或是用道具，或用服装来呈现这件事情，然后希望可以跟1987年那时候的角色能够有一种对话。第一次演的版本，我们其实是用旋转舞台，不是我们，就表演工作方式用旋转舞台。对，这次呢，我们使用的方式是舞台是一样是圆形舞台，但它固定不变，把观众席打成四面，我们让观众旋转，因为它是圆环圆形，所以对我来说，它零死角，所以坐在不同的角度、不同的面向，你可能会有不同的感觉，甚至你可能会站在不同角色的立场去想他的事情，包括从台词上的语言节奏，或者是情节逻辑。这部分很有趣，原因是因为首先就是它是一个集体即兴创作，当初是由国秀老师、立群哥、宝明哥他们一起，还有赖老师创作出来的，所以呢，其实角色的血肉跟骨架几乎等于演员的血肉跟骨架，所以因此我们在排练的过程中的确会遇到一些问题，是这样子的拍子其实是属于立群哥的、立群老师的。对，那到了我们这边，我们就会需要去寻找一个，毕竟是现在的演员嘛，以他的角度去重新梳理说，
那这段台词我们应该怎么处理比较好？比如说在过去的时候即兴了很多笑话，可是到了我们的时候，对我们来说那个笑话已经有年代了，它可能不会这么好笑了，所以我们就需要去在排练场里面即兴，或是去寻找另外一个比较贴近这个演员的扮演的方式。对当时来说通用的语言拿到现在来用成立吗？我们怎么样营造这个氛围，让观众知道说我们是在那个特定的时空才会讲那个特定的话，比如说脏话，某些那个时候才会使用的字句。如果我们放在一个大的架构来看的话，这句话要被说出来它要有原因，并且它有原因之后我让它重复两三次，但它今天重复了两三次，如果只是一个笑点的话，那我宁可不要，这样像是这样的选择。作为导演，对我来说这是最有趣的事情，是不要演，就是因为在我脑袋里面已经有画面了，然后加上 我是演员嘛，我就觉得说其实是这个样子，然后就会想要演，然后就会停住，那 没关系，那这样的话 你消化看看，我们来看看，这样你必须要耐住性子，然后看着演员慢慢慢慢的长出来。这是我这次蛮大的一个挑战，因为在做功课的过程中，其实每一场我大致上都有安排的情节冲突，加上这个剧本原本它就有它的骨架在，所以那些东西都是被安排好的，台词的丢接、情绪、情感应该是什么，如何怎么样可以符合那个时候的人，这件事情它其实有一点点算是那个路途已经被决定好了，所以如何顺着他们来帮原本就有的《约翰物语》的角色长出新的样貌，我觉得是又好玩又期待但又害怕的一件事，因为毕竟有时间压力。这次以导演的身份来跟这群演员们一起工作，我也不断在工作的过程中试图把导演的身份尽量的抽离，以一种协同创作的方式来和演员们一起工作，我希望可以把这个感觉也扩散到剧场。简单来说，观众也会是我们协同创作的一部分，希望可以在剧场里面创造这种共同分享的感觉。我觉得这是一件对我来说这次蛮想做的事情。在2023年的4月14到16，还有21到23两周的时间，在台北表演艺术中心的蓝盒子有6场的演出，然后欢迎大家可以上 OpenTix 售票网，然后来购票。